For your children's safety, please seat them towards the inside. For your safety, do not stand or try to exit the tram while it's in motion. 我是北京市中铁建工集团的职工，从1996年搬到翠林小区住以后，捡了两只小奶猫带回家养着，然后呢98年又看见楼底下好几只流浪猫，就觉得他们的这个吃饭的那个饱腹问题肯定是解决不了的，而且特别的可怜，经常到那个垃圾堆里去捡垃圾吃，所以呢我就觉得对生命应该是让他们有饭吃。然后呢就2000年开始就觉得一边在喂的过程中一边觉得应该是给他们做绝育，要不然那个因为他们第一没有家，第二解决不了温饱问题，在此繁殖小猫觉得这个环境太差，而且对他们的生命有危险。随着年龄的增长就从单位退下来了，退下来以后呢我就把这个喂猫的这事情当作工作来完成，现在早上不到4点起床，一直喂到上午9点多，下午从1点半开始又一直喂到7点来钟。在这过程中我骨折了3次，就因为喂猫，我偶尔发个烧啊感冒啊什么的，就不能够让我因为这个病情或者发生什么意外不让我去喂猫，我都坚持天天在喂，1年365天没有1天不喂的，而且这么多年我就没上过，没旅游，没上过公园。为了这些猫，我都跟家里人说，最好咱们别聚了。可以说我都没换过好衣服，就是一天到晚就是这身喂猫衣服。为什么要坚持这么多年喂流浪猫呢？是因为现在咱们国家也没有动物保护法。所以好多人对这个动物还有怀有不同的理念吧。作为我个人来说呢，我就觉得我就应该尊重生命，首先呢就让他们吃饱了，应该呼吁对国家立动物保护法。我喂的300多只猫，一开始是80多只狗，这300多只猫的一个月的量，猫粮的量是36袋，这80多只狗的量，狗粮的量是一个月30袋，所以呢我个人工资才退休费才3800块钱，所以呢我就一直处在非常艰难的状况下。2011年的时候北京台发现以后我呼吁了一下，得到社会的广泛的帮助，然后呢2012年年底志愿者成立为李阿姨流浪猫救助，但是呢我还是因为这个猫粮不停的在发愁。高中生他们那个知道这个事情以后呢积极投入帮助猫猫解决口粮问题和这个看病绝育筹款问题。上个月猫正好住院，捡了2只流浪猫，各瞎了一只眼，正好把他们那个筹款的这一部分用在给这2只瞎眼的猫看病和几只猫绝育的这个过这个费用中。感谢深圳高中生对我这救助流浪猫的关注和帮助，希望你们在国外得到更大的帮助和支持，希望得到国内外一致的对动物的尊重、生命的关注和帮助，我表示极大的感谢。我觉得人应该是尊重生命，关注生命，不应该蔑视它，不应该伤害它。